我们最期待的红孩儿，好不好？现场，而且是有舞蹈啊！等一下，我们有一点动作，对，终于全员跳齐了，其实哎呦厉害！我们这个团呢，只能我们五个都可以感冒，只有张哥凡不能感冒。哦，他的声音担当，声音担当，对，但没有六位就是一体的，对不对？不要这样说，因为如果有一个感冒的话，声音会更好。我怎么说？谁？就是他。怎么啦？不要乱岔题就对了，不要乱讲，声音会出来搅局的。一起来唱歌哎，对对，我们带来这个红孩儿的初恋，谢谢五位。年轻，初恋失恋的心，不知道你珍不珍惜。当白云走过你的窗前，说声保重，心灵的信箱还要期待多久？爱唱歌的年纪，什么是你哭泣？谁的悲伤你不忍心？当眼泪吵醒昨夜的梦，原来是雨，还以为你又来说 goodbye。红孩儿来了，不能再一次靠近我，听我慢慢诉说，心里多少伤心话。能不能再一次靠近我，一起走过从前，再把青春说一遍。明天还要流浪，爱是我的方向，不管要去哪个海洋。当我们怀抱里的吉他都换了心弦，只有思念的歌唱不完。哎呦，谢谢你们的付出。有没有看到超酷？大家为了这一场的演出啊，重新大家换上一样的小白鞋。有没有看到这一次哦？哎 ，Nike 吓了一跳，说怪了，台湾那个白色的鞋全部缺货了，卖光光了啦，也是被你们买走了。对，哎，刚刚这样唱哦，这个眼角有泪，你知道吗？哎，但客凡是前面你就一个人独唱唱完，好辛苦，其他五个人就唱他那个。懂大哎，那你扭已经扭到脸部都歪曲了，干嘛还没轮到我们？宪哥，你不能这样讲，还好有客凡唱前面，因为我光是唱后面那段，我其实现在已经很喘了。哎呀，其实我觉得，宪哥这是个好主意。对呀，我们让国贤 solo 好了。不要，宪哥。可以 solo 一下 ，solo 可以。曾经团体里面都会有这样的疑问，对对不对？对，为什么别人谁唱多谁唱的少 ？Twinkle 有这个疑问，他们为这个吵得很凶啊。哎呦，没有啊，谁负责唱谁有吧？凯欣是主唱，凯欣是主唱，但也很吵。这种团队六个人，都有五个不唱的哈。对啊，算团结啦，算团结，就单飞就好了。都可以，但是你们到那个后面大合唱那个一唱出来，大家就感动了。超感动，一起感动，真的，我觉得回到真的以前的记忆，整个画面都出来。我突然想到，我小时候这句话为什么不是他们说，是你说？小时候在电视上有看过这音乐录影带。小时候有，天哪，你竟然说是音乐录影带？是吧？有没有看到？只要能够抓住一点点甜美的回忆，我们用一生去努力都够的。珍惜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所以当天你们也会唱《用尽一生的》哦，这首就不会了。这个人的专辑不会唱。Three, go。用尽一生的爱，只为了换来释放后的自由。这个歌是我非常喜欢的，我还曾经在我印象中，如果没错，新加坡演唱会是我还唱这首歌。天啊，对啊，对那时候帮客凡做的那张专辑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好好听哦。对，这个都是点点秀，点点滴滴都是回忆，好吧？不过宪哥，我们这次的新的歌曲，我们是一个舞曲，还有我们也要告诉大家，其实这次我们 Shout to the World 其实是一个想向世界呐喊，那我们是六个人是从头用力跳到尾，全程看嘞！希望下次宣传新歌的时候还能来上宪哥的节目，一定要来，一定要来，好不好？我们竭诚的欢迎你们，也预祝你们这个能成功。